好嘞，在这一边呢，它是一个 prism，然后它是 rectangular base，就 DEFG，然后它的 HJED 是它的那个 uniform cross section，然后就是说它们这个的大小是这样全部拉着过去的，rectangle R。UVQ 是 vertical plane，UVQ 是 vertical plane，然后 HJRS，然后还有 PQMM，还有 JEFM 都是斜的 plane。他告诉我，SG 是 E，这边是 E，PW 也是 E，啊，ST 跟 PW 都是1.5，1.5，好，ST 跟 PW 1.5，这边是2，所以它这边它还有相差一个0.5，这边这个是1.5，TU 和 VW 都是5，这一边是5，这个也是5。RU 跟这个 QV 是4，这边是4，这个高度是4。好，来，它的 plan 就从上面看下来咯。OK，从上面看下来的时候呢，它在这一边，它这边这个它还有一个0.5。上面看下来的时候，我就整个大个了6×8，这一边我就可以看到这一个。就是说我首先是有一个大的长方形，是在这样的。然后呢，我从上面看下来的时候，我从上面看下来的时候，我会看到中间这一条线。OK，所以中间的这一条线我们会看到，就放在这一边，这样。中间的这一条线，这一边，这样。然后它在这一边呢，它的这一个。长方形也是我会看到的，这个长方形是我会看到的，然后我的这个长方形呢，它是被脚压下来变成这样，OK，所以我画出来的形状呢，它就会变成一个长方形，然后再这样，OK，所以这边是 E，这六八，这边 E，这边 E，这边四哦，OK。然后这一个呢，它这一边它的这一个它有这边是五，这边是五，所以我们的这一个就会是这样的一个形状，OK，它形状就会变成这样。对吗？所以我们知道这边是五。然后这边就是三，这一个是六，加上来是八，这个是一，这个是一，然后这边是四，你画这个东西出来啊。接着它从 X 那边看过去的时候，它会变成怎样的一个形状？它从 X 那边看过去的时候呢，我们就马上看到的第一面跟最后一面是这一个东西，这一个是能够直接看到的。OK。然后呢，它在它里面这一边呢，OK，它也有这一个东西。然后这个东西呢，它就会借来这边这样。是这样的，这样的。然后它借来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们要知道，就是说它的这一个应该是虚线，因为我看不到，所以它应该要虚线，这样，它应该是要虚线。就是这样。然后这一个是2，这一个是8，然后这一边是5，然后这一个的高度呢是。4.5，OK，4.5，所以我的这个答案会是这样，OK，对，是这样，所
所以在这边的时候呢，我们知道它的这一个东西是，在这一边它的这个东西是怎样吗？这样我直接放这边了，不管它。所以我的这一边这一个是二，然后这一边是0.5，这边是四，整个合上来是4.5，然后这边是五，这一个整个是八。好，就是这样啊，可以。